大家，我是 Paul， 最后到最后因为嫉妒，这题目会让人家觉得很奇怪啊。它叫做 quiet quitting， quiet 是安静的， quit 是就是把一个东西完整停止掉，戒除掉或之类的。工作上来说叫做辞职，所以安静的辞职吗？好，其实不是，好，其实不是。所以先读一下标题给你听 ：Quiet quitting is the latest workplace trend, but it doesn't mean what you think. Yeah.所以它是一个最新的最 trendy 的一个就是职场上的一个好一个 trend 一个潮流，所以职场我们就叫它 workplace OK。 另外一个跟 work 相关的字叫 workforce， 像我会跟同学说，如果你想说出社会我大学毕业后出社会研究所毕业后出社会，那出社会不叫做 join society， 不是的，我们不用社会这个字用在这个片语里面，我们直接说加入职场 join the workforce， 就是我们中文讲的出社会的同样的概念了， join the workforce。 好，这有点扯远，那 workplace 就职场。好，所以 quiet quitting 是最新的一个职场上的一个 trend， 可是它不是你所想的那个意思。 It doesn't mean what you think. Well, what does it mean then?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下所以一开头的这个第一段 ，Years of long hours, understaffed companies, and burnout employees have all led to the latest TikTok trend, quiet quitting. 所以好多年的好 long hours， 所以这我们第一个想看的也是我标题里面的概念，就工作时数很长，到底是 many hours 还是 long hours？ 现在已经看到答案了 ，long hours。所以工作时数很长很多，不是 many。OK， 不是 many hours， 所以 work long hours。所以要是你跟我说我的工作时数很长 ，I have， 就你不会说 I have long hours， 不对，是 I work long hours。OK， I work long hours。然后像 hours 这个字可以用在像 business hours， 我们就把它翻成营业时间。OK， 然后我问你说，哎，你新工作啊？对，我新工作啊，开始多久了？啊，开始两个月了。那你的班表看起来怎么样？啊，班表看起来很糟哎。那班表怎么说？Hours 还是一样 ，OK。I have terrible hours. My boss gives me terrible hours. 所以小时这个字可以用在这种观念里面，拿来表达很多不同的，都是跟工作时数相关的一些名词。OK， the hours are bad, but the pay is good. 你就可以说，就是我的工作的这种班表很糟糕。像例如说，你的 hours 可能是晚上十点到早上八点。Oh, that's probably the worst hour. 那个叫做 graveyard shift. 所以左看一下哈，那大夜班，大夜班我们用的这个字 graveyard， graveyard 就是墓园，所以它很像看守墓园的人，所以我们就叫它 graveyard shift， 还蛮生动的一个有趣的一个词哈。所以说 ，Oh, the hours are bad because I get graveyard shifts all the time, but the pay is good. 但是薪水是不错的。所以说不定你还继续做下去，所以薪水除了讲 salary， pay 也是很常看到的一个很单纯的一个字。好，所以好多年的这个时数长 long hours， 以及还有 understaffed companies， staff 是那个员工，所以 understaffed 就是员工不够。好，这些 company， 以及还有一些就是整个燃烧到已经没有了的一种 employees， 所以 employee 的 burnout， 所以 burn out 这个词，它如果是一个名词就合在一起，如果是动词呢就分成两个 burn out。也就是你像一个蜡烛一样在公司燃烧着，烧到都没有了。OK， 所以这个 job burnout 这可以变成是一个名词 job burnout。台湾我相信很多责任制的或之类的，医生啊，或者是设计师啊，或什么的，为了赶案子啦，所以都会有 job burnout。好 ，burnout， 所以 burned out employees， 所以他们都 led to 一个最新的就是抖音上的一个 trend quiet quitting。所以这个 catchphrase， 好 ，catchphrase 就是你知道。翻译成口头禅也怪怪的，反正就是这是一个很 catchy 的一个大家朗朗上口的一个句子，所以 catchphrase is misleading however， 所以然而它有点误导， making some people think it means workers doing the bare minimum at their jobs， 似乎就让人家觉得好像表示 workers 他们做的是 bare minimum at their jobs， 也就是说他们的工作啊他只做最少最少的。好，其实不是，其实不是。 OK， 所以下一个下一段就说了 This is unequivocally false。 你看这个 unequivocal 我们 好几集之前看过，然后我那个时候都还有点念这个词的时候会卡卡的，那今天就好多了，所以也就是让大家在证明，要是你愿意把它挂在嘴巴上多念几次，你就可以把一个字念的顺一点点。所以 equivocal 是模糊不清楚的，那很清晰毫无一点任何的这个模糊的，就把一个 un 加在前面，所以 unequivocal
unequivocally false， 所以这个东西毫无疑问是错的，非常明确是错的。OK， 那为什么这错呢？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下为什么你认为这个东西这样是错的。好，所以 it's about stopping doing work that people think is beyond what they were hired to do and not getting compensated for。好，这边有几个重要的字。所以什么叫做 quiet quitting？ 就是你把你责任内的东西做完了，你不会做超过它。OK， 所以你并不是想要偷懒做最少的就好，你是有把该做的做完，只是你不会做额外多一点点来去 impress 你的老板。再读一次 ，It's about stopping doing work that people think is beyond what they were hired to do and not getting compensated for。所以，好，停止做一些这个工作，什么工作呢？就是工作是人们认为是超过他们被请来做的这个内容，以及也没有被好好的被补偿到。所以你多做了一些什么什么，可是却没有被好好的该有的补偿。像你如果说今天多做个半小时，然后你那半小时也啊懒得报加班算了，可是公司应该要给你加班费啊，所以你应该要被补偿你的这个半小时时间。 You should be compensated for it。 所以 compensate 这个字就是有补偿的意思。 OK， 补偿。所以人们现在不会多做那半小时，就只为了把工作做得更漂亮一点点。 OK， they've quit。 So employees still excel at their jobs but they aren't working overtime to do it。好，所以员工们仍然在他们的工作领域上是很杰出的。所以你知道 excellent 这个字就是杰出 excellent， 可是你或许不知道它其实是可以当动词的，就是 excel。 你想说 excel 不是 Microsoft 的那个软体叫 excel 吗？做表格的吗？ well， 它是故意选一个发音一样的字。 OK， 而且它的 cell 是 cell， 就是你知道一格一格的，哦，它也有细胞的意思。所以 Microsoft 的那个Excel 那一个软体不就是一格一格，然后让你做表格吗？那一格一格都叫做 cell， 所以 Microsoft 的那个软体的 Excel 是两个 E， 两个 L 结尾的这样子。那但是我们这边的这个动词就是对什么事情是很厉害的，就发音还是 Excel， 那它的形容词是 excellent， 那动词是 Excel。 So if you're good at something you excel at it。所以 Excel 的介系词是 at， 所以这里你看 employees still excel at their jobs， 所以他们在工作上还是非常厉害的，可是他们不会花一些 overtime 的时间来做他们的工作了。 So, but they aren't working overtime to do it， 所以不会做不会加班。 OK， 所以下一个人他继续说一下， While I was in my 9 to 5 job I was still working my 40 hours a weekI was still fulfilling my job duties. I was just taking away that feeling of stress that I had. 好，所以这里一个词叫 nine to five。所以 nine to five 就是朝九晚五的工作，就这么简单。nine to five. OK， 所以他还是做的，你知道一个礼拜应该做的工时小时大概是40小时左右。所以这里也的确这样说 ，I was still working my 40 hours a week. Yeah， 所以他有做完他工作该做的 ，fulfilling my job duties。他只是把一些压力的感觉就给他拿掉不要了，因为他就是不会多做了这样子。好 ，cool， 所以我觉得这样也对。说实在，我没有觉得这样错。我觉得你拿多少钱就做多少事。但我的这个看法，可能有的人会觉得，哦，这样你就永远不会很厉害、很成功。你可以做别的事情，做努力一点啊。像我在补习班的工作，就是努力的，有没有努力啊？好啦，有大概努力九成了，剩下的十成有没有？多保留也不能说没有，因为有时候会觉得我还要骑车回家蛮累的，多留一点力气，下课的时候可以去运动或干嘛的。那但是你看你自己有兴趣做的其他事情，像好比说自己做频道，那做频道也没人给我钱，可是我这个就算是 比较百分之百努力在做，就是 That's beside the point, I'm sorry。 来下一个我们说的这个叫做 in person。 Yes, OK。 所以很多人呢现在也觉得啊，就有一些经理说啊，你们一定要回来公司上班。然后你知道我在说什么？苹果也说啊，一个礼拜七天，你至少回来三天之类的数字，我可能有错。So many people were also frustrated when managers insisted on certain rules, like going back to in-person work. 所以这里有一个词叫 in-person， 就是当面的。OK， 所以有的人会觉得很 frustrated， 不开心，因为经理坚持着 ，when managers insisted 坚持 ，insisted on insist 接的介系词是 on。OK， so managers insisted on something on what？ 一些规则 ，certain rules。什么规则呢？就像必须要回上班工作，回到工作场所工作 ，like going back to in-person work。而这个就会创造出 burnout， 刚才看过，哦，你就会觉得会烧太多了这样子。好，最后一个片语，还有两个好了。
interest. Yes. Yeah, 所以这边说了，说真的啊，就是一般美国人他觉得他们的经理只有大概四，就是100个里只有24个，好，所以四分之一的经理会真正把员工的福利放在心里面，好，把员工的福祉放在心中，其他人都不管你，不鸟你的。所以这里说 ，only 24% of Americans thought their managers had their best interests at heart. So if you have somebody's best interests at heart, 就是你有把他们的那个最利益的部分放在你的心里。OK, so have somebody's best interests at heart. 像我们讲说，父母总是多。就是完全是为了孩子着想，所以孩子的利益在父母中是第一名。So parents usually have their children's best interests at heart. 哎，这个造句就可以了。你的男朋友很爱你，永远就是把你照顾得好好的。你的利益，你的这个利益，好像除了没什么字可以说的。你开不开心 ？OK， 你喜不喜欢什么东西，对你的男朋友来说是最重要的。So your boyfriend always has your best interests at heart.好，又是一个造句。OK, so have somebody's best interests at heart. 好，大家听懂了，没问题。OK, 所以他说美国只有就四个里只有一个经理会这样子照顾员工。哇，也合理的。那请经理来，多半经理就是好好的压榨你啊，不然嘞 ，right? 好，然后这个我们看能不能看一下 clock in clock out， 好像它里面并没有这个字，就是啊，有可以。好，所以。这里说 ，for some, that may be clocking out of work on time instead of staying 2 hours later. 所以对有些人来说，他们所谓的 quiet quitting 就是准时下班，而不是多留两个小时。会准时下班啊，下班了，不要讲准时哈 ，on time 就是准时了。那下班，我们常有个打卡机，你大概知道，所以打卡机就叫做我们那个动词啊，就是 punch 这个词哈。所以这里我有写，你打卡上班 ，you punch in； 你下班 punch out。OK， 好，然后你那张卡就 punch card。不过我真的怀疑现在还有人在用这个，都什么时代了，对不对？所以说不定现在是用手机来报到上班也不一定。I don't know， 我已经脱离 corporate culture 很久了。所以你也可以把 punch 换成 clock， 所以 you clock in， clock out。所以这里才会说 ，for some that may be clocking out of work on time。所以就准时下班 ，clock out。好，所以这样没问题。So clock in, clock out, punch in, punch out， 都是上下班的一个去打卡那种说法，这样子。好，讲到这里大概也差不多了哈。那你对这有什么看法？我们台湾常是责任制的，所以所谓的责任制就是打混混到老板走了，你就可以下班。这就是我对责任制的理解。说真的，当然这是我 bias 的想法。我以前也做过责任制的工作。那会不会在公司多摸鱼一点点，混到老板走了再走，加减会一点点哦。我记得那时候做的是一个翻译相关的工作，然后老板吩咐给我的东西，我其实多半上午两三个小时，或者甚至一个小时内就可以完成。那剩下的时间，我多半都会打混摸鱼。我很坦白的这样说，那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就是你大概找不到我以前工作的那个，你也没办法去跟我那个老板讲，是无法当我的料杯啊，对不起哦。好啦 ，Anyway， 讲到这里大概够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